巴哈，我们称他为给他一个 nickname， 我们给他一个昵称叫做什么？乐圣，不是，那是贝多芬啊。我们给他一个名称叫做音乐神童，不对那是莫扎特。我们给他一个比这个还要棒的称号，是音乐爸爸啊，就是音乐之父，音乐之父。可是各位知道，巴哈他活在世界上的时候，其实他作曲家的身份并没有非常那么像我们今天知道这么有名。当时他的身份，别人提到巴哈就说那管风琴家巴哈，那管风琴家巴哈，而不会说那个作曲家巴哈。他管风琴家的身份比他作曲家身份更有名所以当时最受欢迎的其实是一个叫做 Telemann 的人，泰雷曼然后大家现在已经不知道他是谁了，对不对所以当时最受欢迎的其实不是他他是过了差不多150年之后，别人才渐渐说，他东西很棒很棒然后别人就说，哎呀，那不好意思我以前有一堆东西，我不知道那是谁写的，看起来好像很烂的样子，我把它丢了就这样子所以他的东西其实被丢了很多，很可惜像他这么多产的作曲家他不可能只写3首小提琴协奏曲不可能但是现在留下来的只有这么3首，那一首是第1号协奏曲，第二号协奏曲，还有一首就是这首很特别的，这首叫做 Double Concerto。Double Concerto 就是双小提琴协奏曲，是有2把小提琴的那大家就来听听看这一首曲子非常有名，拉起来很过瘾